排伫咱头前的路站。着自身看耶稣就是做神的源头，甲正尾的。伊为着所安排伫伊头前的快乐，就要要紧荣辱，忍受十字架，担着伫上帝宝座的大屏。伊吞忍海人，亲像安尼行极伊，恁着像伊，免得恁的心智来亚sen，恁甲罪恶相对敌，要袂捌抵挡到老岁。请咱来吟圣诗，圣诗150首，新圣诗150首。我来亲近耶稣，以为赐大福。心内若有悲伤，伊互我快乐。我来亲近耶稣，心就真欢喜。伊温柔叫细囝，亲像我甲你。请咱起立来吟全首。我来亲近耶稣，以为赐大福。心内那苦悲伤，伊互我快乐。我来亲近耶稣，心就真欢喜，因温柔叫亲像我甲你，我来亲近耶稣，因为听基督，因为亲亲听我声命我是主，我来亲近耶稣，先就真欢喜，因温柔叫世界亲像我甲你，我来亲近耶稣，因为甲我手，无论春天来，我拢得伊保守。我来亲近耶稣，心就真欢喜，伊温柔叫世界亲像我甲你，耶稣做我朋友，对我当作伴，当我关心把那三帮赞生活。我来亲近耶稣，先就真欢喜，因温柔叫世界亲像我甲你。这个是咱游玩徛在咱要用四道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前来受苦，顶世界死埋葬的因父。第三日对世人中国话，上天。担这里全能的父，上帝大名，伊要对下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集体跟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这里是咱斗阵来考个启文，启文第65篇。启文65篇启示录的21章，现着看到咱来三个来启用，我来启，咱来用。我有看见新的天、新的地，因为前的天、前的地已经过去，海嘛无去。我阁看见圣城新的耶路撒冷对天顶上帝遐降落来。
亲像新娘装他好势，要迎娶丈夫。我阁听到有大个声对宝座发出讲：看上帝会幕伫人的中间，上帝要甲因做伙徛起，因要做伊的主民，上帝要亲身甲因同在，做因的上帝。伊要切去因朗总目睭朗总的目屎，无阁有死实，嘛无阁有哀伤，后叫痛疼。因为前的代志已经过去。后来坐伫宝座迄位讲：看，我将万米拢换新。伊阁讲，要写起来，因为这话真实可靠。伊阁甲我讲完成啦。我是阿尼法甲欧米伽，是开始甲结束。嘴大的人，我要将活命的水泉白白互因啉。得胜的人为承接者的，我要做因的上帝。因要做我的囝儿。咱这时，咱三个额头来祈祷。全能的爸，阮的上帝，阮要伫你的面前来感谢你。阮要感谢你稳定的听从，你的赐福帮助阮，也互阮伫过去的年日的当中，拢有主你家己的同在。主啊，阮要亲像拄则阮所吟的诗歌安尼写讲：我来亲近耶稣，你就要享受大福气伫阮的当中。当我来亲近耶稣，阮逐个的心就真欢喜，因为你的声温柔，你的听从无限，你阁体贴遐软弱、悲伤、患难的人，你也常常将阮的罪放伫你的宝座、你的宝血下面，也甲阮洗清。但全能永远的上帝，天地的主，万人的好事拢是对你来。阮要感谢你，也为着你所赏赐阮逐项的恩惠，阮要感谢你。为着你日日所赏赐阮伫即个世间的日子，阮感谢你。为着阮会当常常永远知影你是一个信实的上帝，阮来感谢你。主啊，阮感谢你，你阁上你的独生圣子，阮的救主耶稣，为着阮道成肉体伫地上来完全受难来受死，并且有阁阳光上天。主啊，你是阮的帮助甲依靠。但全能的上帝，阮知有时阮拢常常伫罪当中，阮伫人的面前有时无承认，但是阮要伫主耶稣基督的面前，阮承认。主啊，阮知影阮的本性，主啊，有时阮的本性、阮的思想、阮的行为、阮的行踏，拢是诚做罪恶的。主啊，阮毋若安尼，阮阁常常来得罪你，阮来犹原袂记起你的疼，阮甚至离开主你的道路。主啊，阮常时有时阮嘛浪费主你伫阮当中你所予阮的恩赐。主啊，阮要恳求你，伫阮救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的下面，求你来赦免阮的罪。常时你也来教示阮，互阮知影阮的歹，也洗清阮一切隐密的这个过失。甚至阮也会当恳求出你的恩惠，会当常常来进入伫阮的心，也互阮知影阮怎样行伫主你爱阮所行的正路的当中。主，阮感谢，但伫福音日日党团的今仔日。主啊，阮看见，无论倒一个教派，无论是用什么语言，无论是山顶，也无论是海墘，主啊，你的救恩拢无离开伫遮的百姓的当中，也互信甲得救的人，阮看见会当日日加添。主啊，阮对早期伫台湾2%、3%基督徒，主，阮当时已经进入到12%、13%基督徒。主啊，阮伫福音的道路当中，主，你有爱阮行这条，阮必须万百姓去传播福音。主，阮感谢主，今仔日是阮教会的洗礼式。主啊，阮等下伫第2场的当中，阮有到第3场来联合。主啊，阮看见伫阮即间，阮有11个洗礼，阮有12个坚信礼，甚至阮有9位的小儿洗礼伫阮的即个当中。主啊，恳求你信仰帮助你，当因相信耶稣基督做因的救主，圣神做因的保惠师。当因正做信靠你的名，做因的倚靠的时，主啊，你就常常甲因同在。主，感谢你，但这个时，阮恭敬将阮这场的礼拜，阮头到尾仰望在你圣手的当中。愿主将你的话来启示阮，将你来拍开阮每一个人这个属灵的目睭，也互阮有属灵的智慧，通看透你律法中的奥妙，甚至阮伫上帝你爱阮所做的每一件代志的当中，互阮一直拢得着亨通，因为阮信靠你，因为阮倚靠你。主，阮感谢你，安尼祈祷恳求，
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这个是我来报告。本会消息，咱等下第2场要举行洗礼式，所以咱第2场、第3场，咱有这个联合聚会，咱有11位应该是10位啦，一个是后礼拜还有要洗礼哈，所以咱这届这个洗礼，咱全部有11位，健信礼有12位，小儿洗礼有9位哈。这第2场，咱也是要搁留落来看这个洗礼式咱会当搁继续参加第2场。第2项，本会定伫下主日，就是拜六甲礼拜吼，咱的迄个青床吼，咱迄个敬拜中心6月27，咱有举行洗礼。咱后礼拜咱要举行圣餐式吼，咱要举行圣餐式，所以来请咱全体的陪传会员，咱准备心来共守圣餐，来同沐主恩。第3项小会公告，咱有同意本会学青牧区这个区长。蔡明家团队兼任区长的这个职务，伊的职务就到6月30，但是呢，伊伫办公室干事的职务维持无变伊以前伊是兼这个学青牧区的这个区长，但是即摆甲区长呢放互其他的同工第二，咱有同意聘请单身仪团队伊就是咱清空开拓教会田少武牧师的牧师娘为了本会学青牧区。这个区长之职啦这是小会要来聘请单身仪牧师娘做本会学青牧区区长之职。伊的任期对7月1日开始，敬请兄弟姊妹咱大家这个关心甲带到。第4项这个短讯的消息，咱已经报告过来礼拜咱继续为着7月20到25。咱的学青牧区的这个第3队要前往马来西亚这个所在第选，继续为着因的大道，有感动的兄弟姊妹们，当为着因来奉献，求上帝帮赞，也互咱的第3队会当去到迄个所在做真水的工来荣光上帝的名。伫具体的消息方面6月28，也就是后礼拜的礼拜日中昼12点，伫富堂呢有这个举办这个健康讲座所以咱来社员咱会当来踊跃报名参加。要报名，请合作社来报名第2，儿童牧区的这个书记也会说咱若有细囝，也是咱的孙会当咱来报名。伫8月26到8月28到8月29这有一个时间拜3到拜5是下晡1点到5点半，拜六是透早8点到下晡4点拢伫咱教会的这个富堂参加的对象，咱伫未升起哩这个1年原来即摆国小的1年到6年咱这个亚满为止啦好，来接续教介绍，先咱请牧师。好，咱迄个高雄爱修会伫8月初3到初4，伫咱的中华电信训练所的高雄分所举办爱修会这帮的主题是信心的路程，受访者是曾英林牧师、谢武成牧师，费用2500块，但是教会参加的有补助，咱当申请。欢迎兄弟伫7月初10进前，爱用办公室来报名参加。第2，高雄中会伫8月29上午9点半到12点要举办全中会圣经考试这帮是要考艺术啦、年美甲艺术贴咱若有要参加不分年龄，咱会当无共款的年龄别来报名参加拢有真好的奖励。欢迎兄弟伫7月26以前办公室来报名参加。以上。好，来，咱接续来看圣经约书亚记第5章的这个第9节。约书亚记第5章的这个第9节，咱请 PPT。来，约书亚记第5章第9节，伊安尼写讲，耶和华对约书亚讲：我今日去从埃及的营约以撒离开你。对安尼，迄所在名叫吉甲，直到今仔日。第2位的圣经，咱要看哥林多后书5章17节。哥林多后书5章17节，咱真熟的一段圣经。这圣经，请咱兄弟姊妹，咱做伙来读咱做伙来读，请。所以人若点伫基督，就是做新创造的。
旧的代志已经过去，大浪变成新的。愿上帝伫伊的话内底来造就咱。这个时咱学老，咱要来请妇女圣歌队。求主赐阮勇气，传播你的道理，互全世界万人拢归你。咱感谢教会妇女圣歌队出美妙的这个歌声。这个时讲道要来请咱的主任牧师，伊今仔要讲的题目是“会变过去，迎未来”，会变过去，迎未来。感谢大家平安。感谢主吼，今日是咱教会洗礼主日咱第2场有要接纳大概30通位吼，无论是大人还是小儿洗礼、更新礼要进入咱的教会所以牧师今日特别用约书亚记，最近咱咧读的约书亚记吼第5章第9节这个第5章第9节，其实这是会使讲规段吼。咱读到
约书亚记第5章第2节到第9节，还是到12节这就是咧记载这个伫吉甲行割礼的这个事件。敢咱今日咱是要甲这个兄弟要行洗礼感谢主今日牧师用这个题目甲咱三甲来勉励，就是讲咱的挥别咱的过去，来迎接咱的未来我最近有看一个高雄有一个牧者伊写一个短短的文章讲莫活伫过去莫活伫过去。活伫过去的荣耀就会一再拢是咧讲以前安怎的轰轰烈烈的伟大事业。那安尼就无法通继续军队。上帝伫即个时阵对你的带领，因为你拢干那咧讲过去的成功，但上帝要搁继续带领你，你就可能袂去留意。过来，你活伫过去的迄个伤痛，还是讲伤痕？你敢伫过去你讲过去的艰苦你就不断这艰苦咧折磨你，安尼是折磨家己，安尼你就会忽略了上帝伫即满所要赏赐互你的恩典。所以毋通活伫过去，但是人拢足爱活伫过去。那个以色列人因离开埃及，因心也搁咧想埃及，因咧想讲哇，埃及做奴才，至少会当食到有肉人食有肉满鼎。食到饱，伊说想要搁倒转埃及，伫旷野无物件是想要转埃及。个人有时毋通像以色列百姓伫即个时阵，但是一再埋怨天，埋怨地，埋怨上帝，埋怨摩西，逐项拢埋怨。所以迄一代人死伫旷野，无法融入去应允的所在。所以，咱来纪念上帝过去赏赐咱的恩典。咱即马只是即刻要搁继续来军队。咱今日有洗礼，其实咧洗礼时拢若要坚信咧，可能会讲到过去可能洗礼，但是洗礼袂记咧上帝恩典，辜负上帝恩典。亏欠上帝恩典，所以搁一遍爱悔改，搁一遍爱坚定家己的所信，咱爱继续来跟底主耶稣。所以咱爱选择放落过去，无论是荣耀，无论是见效，无论是成功，无论是失败，无论是欢喜，无论是艰苦，咱才会当来满足更较好的未来这个牧者。写这短短，毋通活伫过去我感觉就是今日牧师所要讲的这个主题。咱读这个约书亚记第5章记载讲圣经讲迄时，耶和华对约书亚讲：“你着创火石刀火石刀用火石咧做的刀，竹来刀石头。”安尼手变做刀，古早人无这铁人做，用石头做。第2摆甲以色列人行割礼，因过去亚伯兰就是因有行割礼摩西伊行割礼伊约书亚就创这个火石刀伫杜起皮山杜起皮过去迄粗皮山伫遐甲以色列人行割礼。约书亚甲因行割礼的缘故，是因为对埃及出来这个正百姓，建为高贱的这个查甫丁出来及以后，伫罗尼死伫旷野，因为出来正百姓拢受割礼，独独出来及以后伫旷野伫罗尼所生的这个正百姓拢无受割礼。以色列人伫旷野行40天，到正百姓就是出来及的建筑拢消灭。因为因无听耶和华的话，所以耶和华捌对因咒詛讲：
毋互因看见耶和华对因列祖所咒诅，要收拾咱的地，就是老年甲密的地。所以因的子孙就是伊所兴起来煞接因的，拢有受割礼。遐有受割礼的拢死啊！迄阵拢毋听上帝话，死伫旷野。即马即伫罗里生的，还未受割礼啊！因为因伫罗里无该行割礼，所以约书亚才甲因行。百姓拢受割礼明白，就踮伫营内家己的所在，听候好，就是割礼了，即个上运好。耶和华对约书亚讲：我今仔日将埃及的能力以煞离开恁，对安尼，迄所在名叫吉甲，直到今仔日。即个吉甲，原来意思是讲，咱若看伊咪讲滚出去，啊，应该是国语应该是滚出去，吼。啊，那台语应该是讲甲拎出去，还是甲讹出去，吼，都有迄种的意思。迄石头真大粒哦，你无法拢甲弹出去啦，吼，你无法拢甲拼出去，你着爱甲撒开去，你着爱甲拎出去，你爱甲割好开去，吼。啊，这那个最后说伫迄个四个啊了吼，讲因去讲啊，这石头题材可能甲割好开去，吼，伊个意思是共款。所以上帝讲伊第二届甲伊讲叫伊爱甲遮行割礼。这第三节讲即个杜皮的山，即个杜皮的山吼迄个即个作者就是咧讲伊做即个代志，即个所在即个所在，当后来伊特别甲讲即个所在名叫做吉甲，叫做吉甲。原来可能无名，即马叫做吉甲，就是该个开去，因这个过去伫埃及的这个能力、这个见效，拢该个开去。这个记载当然就是讲，约书亚听到上帝安尼甲讲，伊就照安尼去做，伊就照安尼去做，伊去用迄个石头甲磨做即个火石刀会当行割礼这是毋是干那一支刀尔？即个火石刀是复数，迄原文是复数，表示足侪支，因为足侪人要甲足侪人行割礼，这是真侪支即个火石刀才会当做即个代志。所以为第三节听我第八节讲，即个第八节讲百姓拢受割礼明白，就踮伫营内家己的所在听候好耶和华对约书亚讲：我今仔日将埃及的能力以煞离开恁。所以即个所在名叫做吉甲，直到今仔日。即个第二节甲第三节甲第八节、第九节，这是前后有呼应。上帝叫伊安尼做，后来伊安尼做，结果就是安尼。所以咱读到即个记书，就是表示上帝透过即个割礼，互因个知影上帝甲因三角立约，因是立约的百姓，因应该着爱成做耶和华上帝的百姓。因毋通阁想要去倒转去埃及要去做奴才，去埃及有肉食到饱，毋过做奴才，做奴才。兄弟姊妹，咱今日要为着兄弟姊妹洗礼，因要为你主，因就是要做主的百姓，做上帝的百姓。那个上帝拣选以色列百姓，讲，互因成做迄个祭司的国度，成做王的国度，成做迄个祭司的百姓。那个咱读迄个彼得前书咧讲恁是受拣选的族类，恁是圣的邦国，恁是迄个若像王的祭司，恁是属于上帝的百姓。咱身份无共款咱即马是上帝的囝儿，上帝的百姓。咱是囝，咱毋是奴才；咱是囝，咱毋是
鼓励，咱毋是无人抵的，无人听的，咱是上帝所敬的，上帝所听的，上帝应当的价值所赎回的。所以，咱就要毋通阁纪念过去，咱就要来将过去，因为我也无得到这个恩典的时阵，可能我有受足多这个咒诅，这个艰苦这个惊吓有足多代志过去，可能我爱该过开去但是兄弟姊妹，这嘛要甲恁讲，这个罪，这个能力，有时可能是无拢甲除掉的，无拢甲过开的咱只有靠着上帝恩典，上帝恩典，上帝透过这个决定来表明救赎的恩典，将因对埃及做奴才的无搁做奴才，即马做上帝百姓伊甲伊带出来，单单要来敬拜耶和华上帝。咱的罪可能真重真大，咱无能过开，咱无能除掉的。但是我搁上帝伫伊的囝耶稣基督十字架救赎的功劳，互咱会当得到赎回。咱无搁做奴才，咱做上帝所听的囝儿。所以咱今日要为着因洗礼互因会当见证这个救恩，靠着耶稣基督的保护，洗清一切罪，除去拢所的咒诅拢总会见效。所以伫这个约书亚记第5章，要讲上帝安怎会甲因除去这个见效。什么是埃及的见效？伫第9节，这个埃及毋是讲头一届出现。伫第4节、第7节拢讲埃及，因伫埃及出现几啊遍讲约书亚行割礼的缘故，其实就是要到第7节讲约书亚才甲因安尼行。你讲两遍，这个解释了第2遍，伊行割礼因摕到个这个埃及，这个埃及的见效，其实就是因过去的见效。因伫旷野的时阵。至少以色列人有2项得罪上帝的所在。头先是因伫西奈山的山骹底下拜金牛，当摩西去到山顶要领受上帝予因的这个启示假释，结果因等袂掉，因就甲这个金银财宝的这个手指这个手环当拢用的做金牛来拜结果得罪上帝，上帝伫这个受记中足侪人受害死。第2遍就是伫这个加德斯巴尼亚这个旷野的时阵，这个探子因去探这个迦南地，结果因倒转来，12个有10个拢报歹消息，哇！遐人高墙大汉，咱看了，咱甲臭命，咱哪有法度报这个？毋信歹消息，佮讲一寡抵挡上帝的话，所以了上帝生气，所以上帝讲因拢爱受毁灭。虽然这样代志上帝非常生气，毋过摩西拢向上帝求情摩西向上帝求情。咱读出来记记32章11节，摩西安怎祈祷？摩西甲阿必然共款足够祈祷，因为祈祷拢真捌上帝。咱若要去甲一个人讨物件，你一定要足捌了伊的性情你可能较讨有摩西甲阿必然汉拢是上帝的好朋友，上帝好朋友，甲上帝足亲密的，所以真捌上帝，所以甲上帝讲话毋是惊到要死。毋是讲拢毋敢讲你看你若爸爸妈妈足严足歹囝拢毋敢讲，要讨啥拢毋敢讨。但是你若甲因足亲密的伊啥物拢敢讲，伊啥物拢敢讨，敢毋是安尼？所以特别你若阿公阿嬷对孙无像爸母遐歹迄孙啥物拢敢甲你讲，啥物拢敢甲你讨。兄弟姊妹，咱甲上帝有亲密无？
咱若亲近上帝，吼，咱就爱那个伊的囝，那个伊的孙，甲伊亲密，吼。咱什么代志就是甲上帝讲，吼，祈祷就是甲上帝讲嘛。咱免惊嘛，甲上帝讲，你有啥物困难，有啥物艰苦，啊，有啥物重担，你就甲讲，啊，你就甲讨，我捌看到一个较早台电营地吼，有一个赵阿姨啊，我看到这赵阿姨，我就才感受讲，哦，原来甲上帝亲密是安尼。甲上帝祈祷是安尼，伊定定讲阿爸，伊咧甲上帝讲阿爸，阿爸安怎讲啥？伊要甲讲啥就讲啥，你甲伊甲塞奶啦，若无要甲讨啥就甲讨啥。我知影讲伊就是甲上帝诚亲密，诚亲密。以色列百姓掠上帝上去，抵挡上帝，无要顺服上帝。但是摩西安尼讲耶和华，你是安怎往这百姓上去呢？这百姓是你用大的开咱大能的手，甲伊对埃及甲带出来，是安怎？你要互埃及人伫遐讲好？你看，这个耶和华上帝甲因带出去即马降灾祸互因啦，即马甲因抬死伫山顶啦，即马甲因对地面上堵灭啦。这摩西甲上帝。安尼求情的是讲这个话，意思是上帝你敢会使安尼做？你若甲因消灭去你真正是会用笑。迄埃及的人讲，你甲看这个上帝害死恁啦。所以伫迄个15节讲即马你若甲这个百姓抬去，那个抬一个人，遐听见你的名声立邦一定会一定会伫遐议论讲，要我因为。袂当甲这个百姓带因入去，甲因咒抓要所应允的地，所以伫旷野规矩甲因抬死啊！但即摆因死啊！因伫遐笑甲叽甲叫，讲你看上帝都无能力甲因带出去，恁想讲有啊？结果伫旷野甲因抬死了。这摩西竟然甲上帝安尼救啊！当然上帝听了心就软啊！有影都对咧，我若甲因抬死拄啊中着因的规矩。兄弟姊妹，咱有时看见摩西的祈祷，看见亚伯兰的祈祷，只要一个人死伫旷野，今日无入去应允的地对得着会甲你讲东讲西，甲你踢笑。这个踢笑，这个见笑，逐工拢伫的。但约书亚伫第5章，因进入应允的地了当伫旷野出世这个新的一代，定睛受割礼，才会见效甲伊刷开去啊！别人袂当阁笑啊！伊已经入来到应允的地啊，已经食了这个所有的土产啊，已经成做上帝真实救赎的百姓。你看，但是你若是搁伫遐空来过来过去，踅来踅去，无能去应允的地迄个见效就伫个。所以兄弟姊妹。因受割礼，表示旷野的日子结束啊！因已经进入应允的地啊！因伫遮行割礼、守盘过节，就是伫旷野的这日子已经结束啊！因免搁伫旷野伫遐踅玲珑，现在伫旷野踅玲珑，就是无听上帝话无听上帝话，所以踮伫见笑内面对着逐工咧讲，你甲看。上帝甲你带去，互你去到旷野，大埃及你毋大，你要去到旷野，伫遐艰苦，你甲看，敢毋入去？迄个见效拢伫个。兄弟姊妹，咱若搁活伫过去，就是表示迄个见效还搁伫个，还搁伫个。感谢主咱来用咱最近来教会来募款有几啊件是原住民的教会来募款因来募款的时阵，当然就是要起礼拜堂。有人想要起礼拜堂讲等28天也无起起遐为了3天伫遐风话拢无起起。感谢主，咱有听到咱即个乌地乡迄阵正兴教会，就是安尼，所以伊就讲，甲礼拜堂遮久时，怎起袂起？到底是甚物款的问题？
主着感动的，就去甲因关心、了解哦，安尼好，我来帮恁去，感谢主吼。这礼拜堂就起来啊。过去可能人咧也无信人看过，你讲今礼拜堂你甲看，伫遐起一半，伫遐迄铁机拢放伫遐，都要升升去啊！礼拜堂起袂起，逐工啊几啊过，就甲你讲，甲你念哦，你会感觉讲教会是安怎？教会是安怎？上帝咱无帮助，互恁起袂起，检在无信人甲你踢笑。吼，人拢安尼想嘛，较早咱教会礼拜堂一个起起吼，好咱遮个即个大庙遐，逐个就感觉讲，因为迄阵遐起了足慢的，可能起无起，我毋知影吼。所以伊就讲油厂老大即个食外烧菜做事烧热吼，起一间迄个即个庙是有庙墙无庙挂实在有影吼，起甲喊挂就对啦，吼，就是表示一种的踢笑吼。所以当即个礼拜堂无起的人，就伫遐咧看。那起遮久起袂起，那起遮久起袂起，你会感觉讲人是咧甲你踢笑，即种的见笑你若去到南市吼，佮另外一间咧人道教会嘛是，这边起甲迄边面顶，这个铁棍拢已经新鲜佮拢无人去咱就感觉讲，会感觉足一种的见笑。兄弟姊妹，礼拜堂若起来时吼，这见笑就无去啊。我已经起好伊即个百姓因进入到埃及，因受割礼，因食迄个所在五谷，这见笑就无去啊。所以，当咱若听上帝话，照上帝话去行时，这见笑就无去见笑就无去。因过去40番久，即个见笑实在是互因有够艰苦，但是感谢上帝，因听上帝话来到。老年甲迄个地，因伫遐受割礼，因伫遐食迄个土产，迄个见笑无去。因毋是阁落财，因是做上帝百姓，因毋是孤儿，因是上帝的囝。有囝的心，有囝的灵。兄弟姊妹，咱今日做基督徒，就是爱知影这见笑拢无。我毋是做落财，我毋是孤儿，我毋是无人知的，我是上帝所疼，我是上帝宝贝。所以我对我的身份我感觉真荣耀。我对我的身份，我确实我真福气。我有上帝做我的爸，做我的依靠，做我的帮衬。我会当万人事会当愿意求讨。所以最好的朋友就是耶稣，担当罪过甲烦恼。咱实在真正有大福气，万事拢会当对伊讨。兄弟姊妹，这就是。咱今日读了一段圣经，所要甲恁讲。当因听咱上帝话，因的见笑就离开。因受了割礼，因伫遐有上帝同在，有上帝保护。事实上，因割礼了人是，这拢是平等的，这拢是要烧台的呢。这拢是有对敌的，要有压力高呢，要有有可能。会知影讲哇，恁即马受割礼吼，阮即马来甲你攻击，恁就拍袂赢，恁就死啊！那个像是圣经创世纪3、4章，因为即个底那一个查某囡仔家厝的，结果去事件可能甲怪伊，是甲侮辱，哇，倒转来因遐兄弟就足生气，来去甲因谈讲事件讲阮囝都甲因查某囝啦，无。阮用重的聘金来甲你带逐个结亲情，以后你嘛会当带阮的宗族。但是即个雅各的囝就鬼杂，就讲好，其实讲无啦，袂使，你人拢会好，你毋是聘金的问题啦，你着爱教阮共阮的礼就是爱行割礼啦。结果因想讲好行割礼无就行割礼，结果当因行割礼的时阵因反悔开始西面甲里面就去杀这个事件的人。这个代志，互雅各伫迄个地方歹名声，咱特别咱才徛起。所以咱知影讲，行到底了，因是无能力通去烧台的。因伫遮做这个代志，若毋是上帝甲因讲，因一定无去做。
但是甲因上帝甲因讲，因搁敢去做，因搁顺服去做，所以上帝甲因三甲彼得，上帝互因会当平安，上帝会当互因真正离开埃及的建设。兄弟姊妹，咱今日要行真正兄弟，因就是伫耶稣基督内面，旧的代志拢过去啊，拢变成新的，因得到耶稣十字架功劳救赎。咱今日诚做新约的百姓，就是得到上帝的疼。伫伊的囝耶稣基督甲咱赎回，所以咱就是爱做一个新的人，做一个新的人。咱能够像过去迄个款式，咱就来不断换新改变家己。咱常常会听人安尼讲，我就是安尼啦，我脾气本来就是成安尼啦，我的原则就是安尼啦，我的毛病就是安尼啦，我的习惯就是安尼啦。兄弟姊妹，即款的话。毋是做上帝百姓应该讲的话。咱伫基督内面，咱就是不断咧换新变化家己。你的性情也会在改变，你的个性也会在改换。你爱哪来哪想主？你若甲亲像还佫无信人共款，就是无基督的活命伫你内面，无圣神伫你内面咧引带你。所以，你若无改变的人，常常用自我做中心。但是拢我咧想，我咧介意，我认为人拢我。但是兄弟姊妹，咱有时就爱常常来到主的面前，主啊，你想安怎？主啊，要安怎做？主啊，应该要安怎？咱就是爱祈祷，咱就爱祈祷。昨我做迄个信约告白课程，就甲即个少年人讲。上帝听咱做咱，虽然咱犯罪离开，但上帝无弃杀咱，找伊的囝耶稣来救赎咱。耶稣完成救赎的功劳了，上帝就是用创造的听来听咱，耶稣就是用救赎的听来听咱。但是伊知影咱可能一个主离开伊看袂着主，所感觉假是那个像孤儿共款。咱无人知的共款即马到底是要找啥？耶稣讲我无放恁做无爸囝，无放恁做孤儿，所以伊就爸来求圣神保佑主，真理的神甲咱三甲彼得，感谢主，圣神是给甲咱三甲彼得。当咱洗礼是就来自伫咱内底，圣神是三位一体的上帝的第三位。伊是有位格，伊有情感，伊有思想，伊有意志。兄弟姊妹，咱甲圣神会当有亲密的关系，建立亲密的关系。若甲咱彼此，我若对你真好，你也对我真好，哪来哪好？我来当甲圣神沟通，当代志甲圣神沟通。虽然看袂见，但是伊踮伫咱内面。咱的灵甲伊会通，咱有啥物款的问题，咱愿意祈祷。咱每一人拢会安尼做，毋是干那牧师会当安尼做。咱每一人拢会安做。上帝互咱有圣神来住伫咱内面，伊就是咧帮助咱的。所以咱若会当来我可以，我相信咱日日咧换新，咱的性情咧换新，咱的生命咧换新，咱的眼光咧换新。咱做当代志拢会无共款，兄弟姊妹，咱就是要学耶稣的款式。耶稣就常常来到爸面前祈祷。保罗嘛讲，一概无得挂入咱凡事的这就恳求祈祷感谢，甲上帝讲，甲上帝讲，上帝是听咱的上帝，伊知影咱的需要，伊伫基督耶稣内面保守咱的心，咱的念头。所以，毋是讲干那今日要洗礼人，咱就爱诚做新人。咱日日拢爱诚做新人，咱逐工拢爱诚做新人。咱的上帝是做新事的上帝，所以咱像这个耶利米哀歌这个圣经，感觉非常好伊讲，逐早起拢是新的，你的诚实。遮尔扩大，我心内讲，耶和华是我的份，
我要仰望伊。今仔天后耶和华心内祈求伊的，耶和华要施恩予伊。兄弟姊妹，咱逐工就爱读圣经，就是上帝甲咱讲话。逐工咱就祈祷，甲上帝讲话，咱甲建立有亲密的关系。我相信咱会经历伊，所以对兄弟姊妹，当要洗礼，牧师拢讲你着爱亲近上帝，你着爱有迄个属灵的同伴，你着爱来服侍上帝，你着爱永远会记得上帝永远拢无放弃你，上帝永远拢听你。兄弟姊妹，你莫拄着一个什么款的试炼教着怀疑上帝，上帝无听我，上帝离开我，上帝永远拢无离开你，你着爱找求伊，感谢主牧师伫即个我的圣经的内底面我拢写一个迄个座右铭座右铭，这座右铭是哥林多前书13章。13节现今所存的只有信、仰望、忍耐这三项，其中第一大的是忍耐。我写的就是讲，我用信心活伫现在，用仰望迎向未来，用忍耐来经营一生。这就是我写伫我的圣经内面我的一个座右铭鼓励家己。用信心活伫现在，用仰望来迎向未来。咱就爱用听忍耐来经营咱一生。感谢主真正奉主的名祝大家咱照说伊的百姓，咱逐工拢会日日换新求上帝甲咱拄起过去的见效，拄起过去的能力，拄起过去的艰苦，对去的惊吓。拄起过去的这个刑罚，拄起过去的咒诅，拄起过去的这个动荡，拄起过去的病痛。上帝你甲我拄起，互我伫你内面，我逐工会哪来哪好，哪健康，哪有路用，哪平安，哪喜乐，哪好业，哪幸福，哪蒙福。咱做为了因为耶稣，咱做新的人，日日会当有喜乐的生命，有充满喜乐的人生。三甲来祈祷，亲爱的主耶稣，多谢你，阮今日是友乡教会充满感恩欢喜的日子，因为有几十位的新人要进入阮的中间，三甲来做上帝厝内人。因过去检在唔明白你。有真侪大来困迫、咒诅、艰苦，因若像古里无瓦靠，无当求讨。但是即马这日子拢过了，因要来敬拜耶和华上帝，耶和华做因的爸，主耶稣基督做因的救主，圣神做因的保惠师，来带领因的一生，互因会当一生听主，一生服侍主，一生蒙福。主啊，求你互阮。虽然信主久久，阮嘛会当想到主的救恩，阮时时来感谢上帝。阮虽然有病痛有艰苦，向主求讨。阮头前的路唔知影向主祈祷，求主引带，求主保护。主啊，阮真正感谢你，求你赐予阮会当活伫你的内面，日日有你的同在，有你的平安，有你的喜乐。感谢你听阮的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无论咱过去如何，那已经拢过去，就亲像咱所读的圣经安尼讲，若有人踮伫基督，伊就真做新创造的。旧的代志已经过去，但拢要变成新。这个修宪的原则就是爱伫耶稣基督的内面，愿咱每一个拢会当真做一个新创造的人。这个时，咱要来吟这首回应诗。回应诗的歌词安尼写讲咱的诗圣诗149首，脱出罪恶黑暗的交界，主我求你，主我求你，入伫光明得自由徛在，救主我来求你，肉体病痛你使我勇健，心神软弱你使我活命，
脱离我罪正性得你疼，救主我来就你，请咱起立来吟全首。谢咱因为徛伫咱来祈祷，咱有甚物款的艰苦，有甚物款的重担，咱求主甲咱渡去，求主甲咱悟开，甲咱刷开。咱也为着咱的软弱的肢体来祈祷。扫地长老的婆婆保主这本来送转去到七米甲这个上所退去，但是上帝互伊个有活命的气息，咱为伊祈祷，
上帝若爱活，互伊会好起来；上帝若要带伊倒转去，互伊会当平安倒转去。咱的活力者嘛，伫安宁病房嘛是挺好，啊，求主帮助，求主互伊无艰苦。主若要煞伊的劳苦，主着平安带伊倒转去。而且咱有做这软弱的机体啊，破病的机体，伫癌症咧治疗的机体，还是年老安养的机体，咱拢三地祈祷。你有啥物祈祷，带到主的面前，也着为着咱的教会啊，咱今日要洗礼啊，即个要入教会兄弟啊来祈祷，求上帝祝福因，互因会当成做啊蒙恩的百姓。咱也为着咱教会伫暑假有参加啊青年的营会，还是有要去啊做短期的宣教，无论到台东啊到马来西亚的沙巴，咱拢为因祈祷。而且咱也为着这细囝学期要结束啊，要考试，有人可能要升学，有人要就业，咱拢为因祈祷。嘛为着啊，今年为新人伊毕业，要派到教会服侍，求主也祝福。咱为着咱的国家祈祷，为着世界和平祈祷。举起咱的双手，呼叫主啊三声来祈祷。哦，主啊，主啊，主啊！主啊，所多谢你，互阮今日来到你的殿中。主啊，阮听到主你的声。主啊，你已经甲阮啊来刷开一切，因为过去无听你的话伫最中，为着你所拄着一切这见象、这救助、这能力、这刑罚、这病痛啊，这伫埃及所有的救助，伫最后所记录内面，已经拢是互阮啊来刷开，阮可以来得胜，伫基督来成做新创造人。主啊，阮会当伫你内面做新的人。凡事第是向你祈祷，向你求讨，上帝甲阮三甲地的。主啊，以后阮各种的镜头，各种的艰苦，主啊，阮若有啥物阮的重担，主啊，替阮担当，主啊，阮会当伫你内面来得到安息。主啊，说阮为着啊保住姊妹，上帝你甲伊同在。你若要好起，互伊会当快活。主啊，你若要转去。有伊会当伫你内面得到安息，主啊，将管理者也交托你，主啊，求你来引出来，来保护伊，来看顾伊。主啊，说阮有做这个病痛，愿你的保护掠卡。主啊，你受逼迫，互因得了以后，你担当刑罚，互因得了平安。主啊，说阮也将兄弟姊妹交托你。主啊，阮的教会啊，伫这个暑假青少年的暑假啊，有宣教的，求你拢甲因同在，一切筹备好势。主啊，这细囝要考试，有人学期要结束，有人要升学，有人要就业，求主拢施恩，看顾所有今年毕业要到伫上帝葡萄做工的工人，拢甲因三甲地的。主啊，祝福因，甲因同在，甲阮的国家，甲这个世界同在。主啊，愿你伫战争的中间，主啊，享受和平。主啊，伫有拄着天然的灾害中间。受到你的保护，主啊，将兄弟姊妹拢仰望你，求你看顾，求你施恩，感谢你听我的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这个时咱要带着礼物，咱要来回应主伫咱当中的听头，所以咱只是请咱的技术来带领咱来奉献，也奉献咱是对伫出伫心底心甘乐意啊，若是头一次，咱伫咱的。第一遍聚会吼，你唔知影明白奉献的意义，你请唔免奉献。请咱起立来吟奉献的诗歌。爱情的
主上帝，阮到你圣殿内找求你的面，阮也要祈求你的名，因为你知，因为阮家己嘛知，臃肿的后世也会欠债来邀歌，但是相信，若是找求耶和华的人，的确什么好处拢无欠缺。主啊，感谢你常常甲阮同在，感谢你将恩典赐福伫阮的内面，感谢你也赏赐阮一日平安，会当伫你的面前，但你正兄弟姊妹所献担保，求你接纳，愿主会当诚心接纳正兄弟姊妹摆咧伫你面前的奉献，并且施恩赐福伫阮逐正人的当中，安尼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这个时，咱要来祝福查恳吟圣诗398首。咱恁通平安去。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十字架功劳，救恁脱出罪恶黑暗的交界，离开见效失败的苦境，互恁会当成做新的人，有新的恩典、新的亮光、新的愿望、新的喜乐，充满伫恁每一天，互恁伫耶稣基督内面，更较水、更较好、更较勇敢、更较健康、更较平安、更较喜乐，互恁所行的代志一切拢蒙福。愿天父上帝听从圣神的相通感动，甲恁正大家三甲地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来倒闭会。